去看企鹅。对，我们去看企鹅。企鹅，他们都已经排队好了。好可爱啊！太好玩了。这些小企鹅，他们现在干嘛呢？在开会呢？没有，就是我们企鹅有一个散步嘛，他们就站在门口等着出发呢。等着，你这么有组织纪律啊？对呀，哎，然后就会按照那个队伍走。什么表情？这就是我们的明星企鹅。翻嘴环企鹅。 哎，有一只是企鹅吗？那左边那个不是哈，那是什么？左边那只鸟在那混着。混在里面了，那是个什么鸟啊？夜鹭。夜鹭。对，动物园就是有非常多的夜鹭。那个夜鹭是混在里面，以为自己是企鹅吗？其实长得跟企鹅已经开始连线了。对，它已经开始进化了。对，它已经跟那个正，而且它故意把脖子缩起来，完了还这样，它有鬼在伪装企鹅。 虽然是南极企鹅，但是它的叫声像驴叫。啊！你们别把人企鹅吓着。这不是驴叫，这是啥？驴应该是啊。他们都过来了。不会吧？他们认这个。